我中间有遇到一个状况，是我本来比较喜欢 A 木，结果弄好，什么都谈好了，就可能九成五了。他跟我说他没时间。赚招什么？你没花到50万了？他拉了帽子。对啊，难怪，我就说怎么可能？我还有朋友跟我说要送我什么半年的管理费，是不是很好笑？等于也是给现金。在影片开始前，请帮我检查是否已经按下了右下方的红色订阅按钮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正片即将开始喽！哈喽，我是潘小龙，欢迎小龟来了。耶，大家好，小龟。这是理财教室的下集，是要聊说新房子要如何装潢。因为当时以前有跟大家分享过，我们工作室是有找设计师处理好，对，因为真的我太忙了，我就说没关系，全部都给你弄。我只要点头说这个 OK， 这个 OK， 这个 OK。然后到现在就是有一点点觉得说，如果当时可以花更多心力，好好的讨论就可以。有一些地方是我会觉得，可以更符合我本身需求的。可是不是设计师的问题，而是我当时觉得 OK 很漂亮。对。可是现在就是，不需要那么漂亮。我跟你说，那就是看多了。你看多之后，你就会有别的想法。真的。所以有时候真的也不要看太多。你有找设计师吗？我本身很抠，所以我没有找。不是很抠啦，先讲，就是我只是想要省钱，因为那时候刚好遇到疫情，然后我也不敢花太多钱在装潢这件事情上面，什么都不懂，但是会有人脉，就我的同学啊，或是我学弟学妹，就可能上一点书问一下或赖问一下，就会有可以互相介绍的，所以后来我就决定我自己找水电，自己找木工，自己找油漆师傅，那全部自己弄。跟他分享这两个差在哪边？比如说像设计师，他可以算是比桶包再高级一点点，就是它包含了你说美感啊，对，然后呢联络所有师傅，没错，可它中间就会收你一大笔设计费，就可能一瓶多少钱？对，除了设计费以外，还会有全部的监工费，就例如说，假设你这边装潢是100万，它可能收，例如说8%、10%、15%监工费，看它帮你监工到多细，没错，它可能几乎每天来，每天盯什么之类的，这些就是不同的内容。可是像你这样就可以省下了包含设计费啊、监工费啊，还有画图啊什么之类的，对，可这件事情就变成落在你头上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刚好那时候疫情。我也是很闲，可是你会画图吗？我不会画图，可是我后来发现，其实现在有很多 app 都很好用，这些 app 上面都有很多装潢的风格，那我就会常常去看，比方说现代风，或是北欧风，或是工业风，我就会看一些我自己喜欢的样子的装潢，看完之后你一定会有个大概，大概出来之后呢，我就会跟木工，我先跟木工讨论，就因为我，你要找的人有谁？有木工，木工师傅一位，水电师傅一位，然后油漆师傅一位，跟我本人 ，OK， 对，然后他们会各自带自己的小徒弟，对对对，他们有他们的 team， OK， 所以我那时候就会先跟木工讨论，那木工其实他会给你一些建议，他觉得什么可以做，什么不能做，而且我觉得木工最可怕的事情是你要挑你的材质的时候，对，就比方说我要块木好了，块木又有深浅，很深很浅，然后有点灰的，就你在挑那个本子的时候是最可怕的事情。你说他会拿一大本不同的颜色给你，对，那种感觉就很像你去买香水，然后你闻 A 闻 B 闻 C 之后就整个嗅觉嘛，然后需要闻咖啡豆那种感觉，就你整个就是完全已经觉得谁是谁，为什么这个跟什么不一样？我刚好看这个吗？对，就全部都会。搞混，而且小块的颜色看起来又比较浓，对不对？它放大之后会变淡。对，他们都这样跟你讲，然后我就想说，我听不懂，什么叫放大之后变淡？那有什么事不拿淡的来？我真的听不懂。对，因为那是视觉上的一些色差，而且因为像我可以跟设计师讨论，他可以跟我说这边建议怎么样搭配比较好，甚至丑了他们会负责重弄，他会吸收嘛。对，可是你没有人帮你吸收哦，你错了，你就是要自己花钱重弄嘛。对，所以我那时候就非常的谨慎，包括说我前面说我要拆壁纸，我跟你讲，真的自己找，你可以很认真控制预算是真的，可是真的比较辛苦。我光是找壁纸拆的厂商，我找了一间，然后跟找了一个油漆师傅来，然后这个壁纸厂商跟我报价，我整个拆完壁纸哦，整个拆完壁纸15000，就光拆壁这件事情就15000。然后我找那油漆师傅来，然后油漆师傅就帮我看一下，然后帮我看一下油漆，我刚刚说油漆的那个需求什么的，它含油漆含拆壁纸也是15000。那你这样找他就好了。对，很可怕哎，就是。其实你自己找才发现，说价钱真的那个悬殊也很大。对，一个是我光拆壁纸就15000，对，一个是他还帮我油漆完加拆壁纸也是15000，我当然选师傅啊。
对啊，可是装潢比较麻烦，就是说其实每天都会有人带人家来来去去嘛。哦，对。然后你要控制你的工作时间，跟他们约好，今天帮我来看一下，看了还不一定会用它。你要帮他排 schedule。对。对，就木工的 schedule， 那油漆的 schedule， 水电的 schedule， 然后最后还有一些收尾啊这些。而且再次跟大家强调，全台最夯的就是水电师傅。真的。不是说怎么样，哎，他们没有空哦，不好意思。他们真的没有空。你以为我们忙吗？不好意思，他们最忙哎。最忙。对。水电超忙的，而且他说完，那晚上九点你们会不会没上班？他说没有，我们到11点。我说这样啊，他们生意很好。对，我认真跟你说，下辈子做水电师傅。而且不得不说，因为其实像是我们的工作还可以比较弹性排时间，如果一般上班族朝九晚五，他更不太可能去跟他们约。他只能叫你设计师啊，这边约一下，那边约一下。对，只能叫你设计师。所以像我们那时候刚好很闲，就可以担任监工这个角色。所以这样花了几天的时间？其实我前前后后加起来大概不到一个月就结束了。哦，那很快耶。对对对，我其实不敢花太多钱在装潢上面，所以我真的抓得非常省。可是你本人是每天都去监工吗？几乎，但是有时候如果他们没有工期的时候，我也不会去。但是你会电话一直接个不停，因为那时候刚好是疫情嘛。那其实很多师傅会担心说，他们会担心有一些疫情的状况会有室内人数的规定，老实说是真的哦，他们还是需要遵守。对对，然后再来就是，他本来就预计带20人的 team 来，是也没有，店很小 ，maybe 就可能3-5人，但有些人会怕，那时候其实很多人会怕出来。我自己来案子很小，对，他老实说，他会觉得他赚不到你的钱，对啊对啊对啊，对，所以他要嘛他就会觉得我不要做，我干脆不要做，那要嘛是。我就得求他哦，拜托之类呢，因为他们可能跟各大设计师配合，对对对，然后那设计师还会帮他安排好 schedule， 对，你这3天来这边，然后到同一区的，或者是我觉得他们就是会，比方说一次包几个工程或什么，那但我们这种就个体户，所以你只能就是催他低一点，或常买饮料去胖胖杯这样，你要不要喝饱？对对对，就要嘴很甜，然后他辛苦啦，什么什么什么。那中间有吵架吗？或是有一点点小不愉快吗？还是沟通上的误会？我中间有遇到一个状况。况是我本来比较喜欢 A 木工，好精彩！我先做。对，我比较喜欢 A 木工。我其实花了很多时间跟他沟通，然后他的理念也是我喜欢的，他也给我很多建议，这样。然后后来都已经弄好了嘛，然后我一定会抓一个工期，对，因为我一定要在我旧房子租约到前搬走嘛，没错。所以势必我的新房子已经在我的要弄好。对，结果弄好，什么都谈好了，就可能九成五了。他跟我说他没时间。那怎么办呢？我想说 ，what？ 对对，我们讲好了。那我前面谈的这些事，对对，所以我还好，我那时候是一次接洽2到3个木工，我才有办法马上临时找一个地补上去。但我也心存感激啦，因为其实跟他讨论的过程当中，我也吸收很多他给我的建议，跟我自己的理念做融合，然后就给下一个木工。那也没办法啊，因为他你也想要他弄啊，可是他没办法。对啊，然后就没办法。我没有怪他，我只是觉得会有点错愕，就是说啊，我以为就是都要弄好，结果他跟你说我没空。那整个这样一个月结束之后，你看到那个成果，你满意的吗？很满意。对，就是整个就变成你喜欢的样子，然后来朋友都觉得很温馨啊什么的。但就是没事，不要再紧动工了啊。我就自己太白目，怎么了？因为我就会很想要，因为他有留那个油漆给我，我就很想要这边补补，那边补一补这样。然后某一天心血来潮，你是说他调过没调过？没有用完的，对对对，没有用完他会留给你。对对对。然后我就想说啊，这心血来潮看一下，我一定可以。然后就自己在那边漆那油漆，啪啪啪啪，漆就我越漆越不对，然后往后一看 ，OK， 全部都毁。你是说整面墙现在是毁掉了？就是一个很像被小朋友乱画的感觉。我也不晓得为什么，就是油漆放久了会有一点点变质，对，所以它会有色差。对，所以我就那样一抹之后发现，不太对劲。可是越抹越多的时候，抹完之后 ，OK， 整个油漆的墙面已经变成是好几个颜色，跟不是我想象当初的样子。哇，好拼接感哦。对，然后我就打给师傅说，师傅拍谁六眼波？就是我又要再拜托他来帮我再漆一遍。那这样整体花起来大概花了多少钱装潢？我其实非常的省哎，我装潢加家电家具，我大概没有超过50，好便宜啊！是一个就是很会省钱的人。对啊，对啊，因为我真的没有。还有加家电呢，对，我所有都弄。因为有一些家电你可能还可以分期付款，对，可是装潢基本上是不行，装潢都会给现的，对，就是你前面会一笔定金，然后后面就直接尾款。
哇，但算是花的那个刀口上，算花的很少了吧？很少啊！你听到的一定都要什么80、100。我光加电全部加起来，可能就40-50嘞。我不敢。哎，那后来你不是有收到很多入住礼吗？对啊，大家很贴心哎。我要送个小烤箱哦，拜托。哎，超好用的。哎，那你收到最实用的是什么？如果说大家要送入住礼的话，你觉得送什么收到最开心？其实我认真讲哦，就是要像官讲，就是认真的问对方需要什么。对，不要乱送。对，因为他那时候就赖我说你需要什么，但我就很不好意思，我说啊，天哪，太不好意思，他就说你需要什么？他说太不好意思，我怎么会说电子衣橱？然后他就丢了选项 A、选项 B、选项，就比方说微波炉、电磁炉、扫地机器人。对对对那你认真，因为我真的觉得人家要送你就也不要客气。对，对，因为你总还是会还人家嘛，然后他都买房子什么的，你还是会还人家，但就可以先问对方，对对对，不要瞎送，因为有时候瞎送你也知道，你送了万一跟那个装潢很不搭、啊，对，或是他家的厨具就是黑白。对，送一个什么什么颜色，那都放不进去啊。对，我收到其实都蛮好，我认真觉得我的朋友都很会使。哎，你有什么气泡水机、气泡水机，然后那个胶囊咖啡机、嗯，然后你送那个蒸汽式的烤箱，然后微波炉。这么着什么你没花到50万呢？啊，大家都帮我送。对啊，难怪，我就是这么看的。哎，我还有朋友跟我说要送我什么半年的管理费，是不是很好笑？等于也是给现金了，对对对对，很贴心。不同的入住里可是很实用，对，真的感谢大家。对，哎，所以那你现在在里面住进去，然后你有哪一个晚上躺在那边的时候觉得说，天哪，这是我家哎？应该是说我连那个从跟房仲签约，因为房仲都跟你说恭喜哦，恭喜新房子，我脑袋一片空白。因为毕竟还有租约嘛。我起身我就想说，哦，这就是长大的感觉嘛，这就是买房子的感觉嘛，怎么都开心不起来，就反而觉得好像压力变大。然后一直到真的把所有房子都弄好了，然后你在新家入错待的第一个晚上，然后你躺着看天花板，你才跟自己说，哎，这真的是你家哎。你真的把一个家搞出来了，好感人。然后你才有一种踏实感，不然那个中间都已经到一种就是你不晓得。你在忙什么？瞎忙什么？或者还要忙多久？然后钱要花去哪里？其实那感觉很可怕。所以如果说大家真的现在还需要装潢的话，你觉得，如果是他是这个路线的，他自己要找那么多师傅的话，他要注意什么事情？你自己要很清楚你的方向，因为其实，没有设计师就是变你自己就是设计师。对。那这些师傅只是执行者。你要做 A， 他就把 A 做出来；你要做 B， 他就把 B 做出来。但如果你没有像我们这样有时间，或是你没有这么多想法的话，我真的觉得你交给设计师还是很合理的一件事情，因为专业交给专业的啦。就是他收你这个钱，一定有他的能力跟他合理的意思。对对对对，我自己觉得我归纳两个可能有点冲突的小重点。第一个就是该花的钱不要省。对，你不要觉得说我现在那么烂烂的做，这是最后一定后悔，因为你会把它拆掉重做。这是真的。然后第二个重点呢，有点小冲突，就是不要什么事情都想要一次到位。哦，对，就是你也会吗？这会，我也是。你看我衣柜那样做好了之后，我就把它拆掉，变成电子衣橱了。对，所以我看有些东西先空着没关系。对，因为你早晚船到桥头自然直。你会突然有一天醒来，就知道这边可以放什么。对，对，我是说真的。我跟你说，我们这种死个性就是很想把一件事情一次赶快做到最好。对，可是房这件事情真的没有办法。好啦，那以上就是这集的装潢的心得。那如果说大家还有想要知道更多内容的话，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，或者去追踪小贵的 IG， 还有他的 Facebook。我们谢谢小贵，谢谢大家。那大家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拜。